母亲与孩子互动的模样让人看者温馨。对现在的职业妈妈来说，如何在工作和养育子女之间取得平衡，将孩子送到公共托育中心，其实就是一个缓解家长育儿问题的管道。但就在母亲节前夕，有民间团体发现，去年的新生儿有15多万人，但可收托的人数却不到10000人。其中2岁以下的送托率也只有10%，并表示其实托育政策最脆弱的环节就在于0到2岁公共托育资源不足且不均。全国300以上的公共托育的资源装备就占了50%，那高度的公共托育资源都集中在双北，那偏乡怎么办？ 民团也指出，花莲县只有3处有0到2岁的公托家园，且每处能收托的人数只有12名，名额可说是非常稀少。而收托的条件也会先以当地居民及弱势身份者为优先，让偏乡地区的家长只能慢慢排队。 另外，民团也发现到，今年初新北市托育服务管理委员会已经通过业者的提案，决议新北市的准公共托婴中心收费每月将涨2000元，其他0到2岁托育涨幅可能也会涨1000元，让家长压力倍增。在我们的观察里面，因为在准公共化政策前2年，政府是要求准公共签的准公共契约的业者是不可以涨价，所以这2年确实都没有涨，但是今年刚好2年期限过，然后大家。 那这个一涨的幅度，没想到就把这个政府给家长的这个额度通通吃掉。我们想要知道这个涨价的原因是什么？那这个钱会用在什么地方？那这个涨价的幅度又是依据什么样的条件而去决定的？那这个涨价之后，是不是能够带来更好的托育品质？那托育人员是他的劳动条件、薪资福利是不是也都连带提升？ 公托资源本就不足，现在又要涨价，对家长们而言更是雪上加霜。民间团体就提出，托育要普及，定价要确实，以及管理要透明等3大诉求，呼吁政府应正视0到2岁公托的问题，让政府想成为家长的神队友，不再沦为口号。原是新闻怎么的是以古台北市采访报道。